美元是现代世界经济的一个时代错误，美元再是全球储备货币似乎已是不正常的。俄官员谢尔盖·纳里什金近期强调，值得注意的是，在全球去美元化程序中，事情又有了最新进展。俄罗斯卫星通讯社7月14日援引经济学人杂志释出的货币净无霸指数报道称，俄罗斯卢布被认为是世界上最被低估的货币。这一理论的前提是购买力评价。以各国巨无霸汉堡价格相对于本国货币汇率为例作为测评和比较基准。这一指数始于1986年。此后每年都有计算。据研究，俄卢布的汇率现在比其实际价值高出 64.5%。 例如在美国，一个巨无霸汉堡 5.74 美元。在俄罗斯的价格是130卢布。我们以7月14日一俄罗斯卢布等于 0.01588 美元来计算。在俄罗斯巨无霸汉堡如果以美元计价约为 2.0638 美元。这相对于在美国 5.74 美元的价格来看，就不难理解前面提及的卢布高于实际价值 64.5% 的说法了。而如果按7月14日一美元等于 62.9902 俄罗斯卢布反向来看，美元对卢布的公平汇率应该是一美元约等于 22.65 卢布。不仅如此，俄媒称2018年时卢布被低估 57%，而在今年年初时，据经济学人当时的巨无霸指数来看，卢布当时被低估约 70.4%。 该外媒称，世界上所有货币与美元相比都被低估了。相对而言，瑞典克朗、加元、挪威克朗和以色列谢克尔对美元的标准看起来较为公平。分析认为，经济学人关于世界大多数货币被低估的理论和研究，或将加速全球去美元化的程序。目前来看，俄罗斯的确在去美元化方面进行了非常全面、综合的布局。而在代替美元方面，俄罗斯央行选择用大规模增加黄金储备和人民币的方式来取代美元原有的储备地位。截止今年6月初，俄央行黄金储备已增加至2190吨，俄黄金储备量已位列全球第五。与此同时，俄央行在今年年初时就以高达14倍的速度增持了人民币储备。而在这一过程中，俄罗斯的美元储备已降至历史新低。俄持有的美债这一美元核心资产在今年4月时就仅剩下121亿美元，仅为7年前最高点的 7%， 抛售量已达 93%。 俄媒2T 称，俄正在向持有美债为零而倒计时。应该说，俄罗斯去美元化或也正在成为全球去美元化的一个标杆和风向。仅从俄罗斯对人民币的重视程度上就可以说明问题。我们注意到，数月前俄石油企业就在向中国出口原油过程中创立了部分本币化交易环境。而俄讯息报近期称，卢布和人民币支付将应用于现在已经签订的美元合同。这就意味着中俄将在原有本币互换协议的基础上再扩大人民币和卢布的使用概率。中俄经贸也正在离美元渐行渐远。值得一提的是，人民币更是升级推出了一张跨境支付王牌 CIPS27。 资料显示， CIPS 为境外900余家银行法人提供服务，该系统业务范围已覆盖162个国家和地区。这就使越来越多的俄罗斯商家增加人民币交易和使用人民币交易系统更加水到渠成。俄工业家和企业家联盟主席表示，
支援俄加入由中国建立的新的金融电信网路。俄专家还称，将需要加入并创造一些基于人民币的相关系统。不仅如此，中俄去美元化还开创了在现钞领域的合作。例如，数月前，俄亚太银行向中国的哈尔滨银行空运1000万卢布现钞，而近期，哈尔滨银行与俄农业银行及开放金融集团银行签署了现钞跨境调运合作协议。目前，哈银行已实现对俄跨境调运人民币现钞10笔，累计金额 1.55 亿元。显然，这为中俄两国的商家规避掉美元利差风险，获得更大利润空间，提供了现钞结算选择的方案。当然，这些迹象与人民币不断崛起及国际化程序加速是分不开的。那么，人民币还拥有哪些亮点呢？以原油人民币期货为例，在诞生以来的一年多时间内，成交量已经达到了单边交易14万手，已跻身全球前三，原油人民币期货活跃度非常高的一个鲜明注脚是，连美国交易员现在都要频繁紧盯夜盘了，而在过去的亚洲时段却非常冷清。值得注意的是，中国一家石油企业去年已签署了首笔以原油人民币期货计价的中东原油进口协议，而中东石油国伊朗数月就正式宣布将人民币列为三大外汇货币，以替代美元。拉丁美洲石油国委内瑞拉更是在2年前就呼吁全球多个石油国改用人民币计价、交易、结算石油。不仅如此，巴基斯坦的原油买家在与伊朗交易原油的时候，也都开始大量使用人民币，而人民币在伊朗等中东的一些地区已成为非常受欢迎的硬通货。此外，有媒体报道，印尼石油商家现在与外界交易的时候，也大量采用人民币交易结算了。对此，英国央行行长马克卡尼认为，中国提供人民币计价的绕过传统美元市件的选择，例如原油人民币期货，这也进一步解释了俄罗斯、伊朗、巴基斯坦、委内瑞拉至少四国找到人民币替代美元的这一新王牌。事实上，同样拥有储备货币的多个发达市场也积极加大向人民币靠近的力度，就可以进一步说明问题了。例如，而德国、法国、意大利等国的央行以及欧洲央行也宣布将人民币列为外汇储备，而日本央行、英国央行都与中国央行签订了本币互换协议。德国央行一位负责人称，选择加大人民币的使用和储备，这是由世界经济的现实情况决定的。我们目前已知的，有30多个货币当局与中国央行签署了货币互换协议，超过60个国家或地区将人民币列为外汇储备。显而易见，在世界货币的天空，尽管美元看似仍然舒适，但更多国际储备货币的云彩却正在崛起。